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老师，我咳嗽。咳嗽啊。那个现在看到那智能飞行物在抖动啊，在天上。实际上它没抖动，抖动的是空气。空气一抖动以后呢，我们看起来好像它在抖动。有时候我们的夏天大热天在公路上看那个，尤其看那个柏油路啊、沥青路啊，它上来的热气啊，就看到前面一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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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，热气往上冒呢，就是那个你说那这么说来更近了啊。那么这么说来更近了。智能飞行物也看得见。智能飞行物也看得见。连抖动也看得见。连抖动也看得见。那越来越近，越来越近了啊。越来越近，越来越近。对。越来越近了啊。因为那个有的是真的抖动啊，有的是眼睛看到的抖动。但眼睛看到的抖动啊，我们脑海里面引出来的，以为是真的抖动。那么我们做出反应来的话，就是相当于一样的嘛，气流在抖，鼻子附近的气流好像在抖动嘛。一抖动的话，那个啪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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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身体这样像类似也在抖动嘛。里边从呼吸系统有关的，引起咳嗽了。就像那个肺部啊或者气管跟着在抖动了，那么那个地方抖动的容易那个感觉到那个咳嗽了啊，是一个信息过来啊。好，那就这样啊，好。